太阳冒出来了啊！起了，太阳啊！蜘蛛啊，那大蜘蛛真大呀！还织多大网呀？哎，好，我说小，这个后边这嘎达整起来啊，整起来种白的了啊，鸭子整走了，饭出来种白的。我这铺点黄豆搁里。黄豆就有劲儿了。嗯，黄豆有劲。一般园子没有劲，你就搁那根底下。烀熟了。烀熟了。豆瓣子，好多瓣子都糊上。怎么招耗子？糊上。带上它一浇水。我今天这半拉圆啊，就是绿色的了啊，挂绿一片就白的了。还剩点呢，搁里。啊，多不多？这土咋不行？吃完了呢？嗯，吃完了。那你干啥去了？我爸上鸭子了。圈上了，都搁的，都给他搁的。种完了啊，这边地儿，咱后园这个这半拉圆了，种小白菜，到秋就腌酸菜。现在乌鸡也扔这里了。嗯，我怕它后边白菜。收拾一下啊！该吃都上来了。开灶了啊！这是早餐啊！抢呀！他看吃，他也想进去。先进去，你抓它找找。泡萝卜吗？你说你在那边写，我在这边写，惹劲。谢谢。来点。大点拳头一个来。溜达鸡哈，小鸡跑啥呢？你先跑呢？小鸡儿，你看又给它做个上下铺是吧？吃食就上顶上去，不吃食就下底下溜达去。你干啥来？你干啥来了？完事儿得了，赶快的，让我这俩趴啥呀？这蹬腿儿呀，这嘚吧，这玩意儿。